大家好，我是 Sharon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去最近很多人都在 share 的一家麻坡网红咖啡店 Tomistan。能一边喝咖啡的同时看到海边风景，是这家店最大的卖点哦。他在那边别条路进来了没？他指这条路。我有时候会带你走过来路。我也带你飞。他要感受一下乡村风情。在这新产地看到你这样子会不会？他直接给我过去。Later。好，那吊起来，吊起来。快点，好红薯了，红薯的地方。公车。哦。特地来玩这样。我觉得这家店主要还是来看风景的，一整片海边看过去真的挺好看的，也能拍到一些很好看的照片。或者想来这里钓鱼钓虾的朋友也可以来这里，也不愁吃。Tomistan 的营业时间是下午3点到晚上10点，星期二休息。钓鱼场的话是早上9点开始营业到凌晨12点，也是星期二休息，所以大家不要星期二来哦，不然就会空荡荡的，只有海边。今天就先这样啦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订阅一下哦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